叙利亚的阿萨德政权倒台了，其实中国人早就知道，为什么呢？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治愈，今天要来跟大家讲讲中东情势逆转。其实灵隐寺早有预言，要说中东现在的情势又是一片的混乱，因为叙利亚政府倒台了。但其实这跟中国很有关系啊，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的神机，很神奇哈。好，我们来看这个叙利亚这回呢倒台的这位政治领袖阿萨德。阿萨德政权呢，其实在叙利亚这里哇，可以说他在他的盟友的支持底下，也算是屹立不摇很多年呐。他的盟友当然就是俄罗斯跟伊朗。但是呢，这两个国家最近各有自己的麻烦，所以呢，手就伸不过来啦，帮不了你。于是呢，阿萨德就倒台啦。他倒台的速度让人迅雷不及掩耳，全世界都傻眼，就仿佛尹锡悦突然间宣布戒严一样，又让世界傻眼了一次。最近我们频频傻眼，大家真的要保护一下心脏。好，我们来看这个阿萨德家族，其实他在叙利亚掌权已经超过50年了。那当然呢，这个叙利亚的一个政局是非常不断在变动的，期间呢，他也曾经有非常多的反抗军，然后群起反抗，他那个时候的政权也是摇摇欲坠。据说呢，那个时候是2011年左右，那个时候他是靠着伊朗跟俄罗斯的帮助，所以又让他撑下来。但这一回突然间，这座大山说倒就倒，一夕之间反抗军冲进了首都大马士革，然后呢就把这个阿萨德吓得连滚带爬，爬到了俄罗斯去了。好，那这件事情到底呢对于中东来讲会有多大的影响呢？简单一句话就是中东又要乱起来啦！好，那叙利亚这个地方呢，我简单跟大家来讲一下它的位置哦。它这个位置呢，其实是阿拉伯世界的中心左右哦。那在这个地方呢，你看它北呢有这个土耳其，东边呢有伊拉克，往南方有约旦，然后呢，在它的这个西边呢，你看又是这个以色列哦。所以说它其实可以说是列强环伺。那为什么大家觉得它非常重要呢？因为它被称为叫做抵抗轴心的黄金阵线、黄金地点。伊朗呢，在它的东边、右东边，但是呢，伊朗要支持它最坚定的一个代理人，就是黎巴嫩的真主党。他要运送武器，怎么运法呢？当然就是经过伊拉克，再经过叙利亚，然后就给了真主党。好了，那现在这个黄金阵线卡关了，伊朗的武器没有办法再继续支援给真主党的话，哎呀！本来伊朗呢，它串接起来一个横向的一个势力范围，就是从伊朗、伊拉克、叙利亚，然后到黎巴嫩真主党串接过去东西向，现在被横腰斩断了。所以呢，整个中东呢，现在看起来又是一片混乱。叙利亚政权一倒台大家各自赶快要割据你要这边，我要那边。现在叙利亚大家说它很可能成为第二个利比亚，因为大家呢都趁火打劫，像以色列呢，嘣嘣嘣嘣嘣，然后呢就占了一块地，以后不还你了啦。以色列就是这么贱胚子好，那无论如何，我们带你看，大家问那为什么突然间好好的呀，突然间这个大山就倒塌，为什么其实呢，很多时候都是那最后一根稻草。我相信这一次有非常多情资，反抗军呢，他就是例行性的，我打你一下你的首都，我弄你一下，结果一打一弄，怎么就进去了？哎呀，我就已经把这个政权给赶下来了，连这个叛军现在突然间变成我要领导叙利亚，都有点慌乱很妙的他自己都没想到，我怎么就打倒他了呀？好，那当然有很多原因比如说这个西方持续的对于叙利亚的经济制裁，那这是一个。那所以呢，让叙利亚呢，它的一个阿萨德政权只能够长期的靠俄罗斯跟靠伊朗，最近靠中国来帮助他。好，那甚至呢，你看到它的这个石油的部分呢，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经济来源，但是被制裁它不能卖。那你知道很妙的是，我记得在之前视频也跟大家分享过，其实在叙利亚当中有非常多各个势力的代理人，那其中有一支库德族为主的叫叙利亚的民主力量，这一支呢，它是霸占了这个叙利亚，大约是在东北部这个地方，美国在后面挺的。那这个力量呢，它就霸占了大约叙利亚的油田，它都占下来，它就挖，我就挖。挖了之后呢，不好意思，不是你叙利亚人民的，挖了就是我的，见者有份，我挖我的。挖了之后呢，我就到国际市场去乱卖。
贱价出售，1桶原油我就卖你15块钱美金1桶，人家那个 OPEC 组织在那边瞧来瞧去哦，今天是80，明天你减产，然后变成90、100，我要把这个价格提高，那这个民主力量管你的，我随便乱卖15块1桶，哎，还嫌贵，13块，嘿10块，好，它类似这样的状况。那甚至有人讲啊，这个美军支持这股力量，为什么？因为想要他们的油，好多人都拍到说那个美军啊，偷偷摸摸从叙利亚油田运很多油跑到他的美军基地，然后呢，就是用这些不要钱的油，都抢人家国家资源的油哦，所以这也一直被人家诟病哦。好，那另外呢，我们再讲回来，在叙利亚当地长期的内战，很多的国家的代理人都在这，有美国的，有土耳其的，然后呢也有这个伊朗的嘛，然后约旦的也有各种的，还有沙特的也都在这里，所以长期的一个混乱混战，让这里的政局非常不稳定，经济状况也非常差，所以到最后啊，没有人要当兵。叙利亚的政府军是募不到兵，他也没有钱，钱都只进了阿萨德自己口袋，他不会拿出来分给他的人民。所以这个国家呢，简单来讲就是一个非常残破的国家，非常穷啊。然后呢，有钱都是有钱那些大官，要当兵要打仗，没有兵要来跟你打仗。你说那些反抗军，他们有热情，他会觉得我要保护了国家，跟政府军拿那个公家的一个这个薪俸是完全不一样的心情，所以这个国家就越来越弱，越来越弱，长期的内战耗损了他的国力嘛。好，那你就好奇啦，说那当年2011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呢，俄罗斯可以来帮忙，为什么今天不帮忙？现在的俄罗斯自己都自顾不暇，他的乌克兰都还在努力的想要搞定当中，他怎么管得了你叙利亚？而且你是突然间就被打倒了，我就算要去帮你，我来不及了。那伊朗也是一样的状况，伊朗就眼睁睁看着你怎么都毫无抵抗之力，你就输了呀！我要派个飞机去，我飞机还没飞，你已经输了，来不及了。所以你就看到俄罗斯跟这个伊朗啊，这都是过去他们非常可以说是手牵手心连心的所谓抵抗轴线的一个核心国家，结果现在呢，哎，好像没办法了，所以你就看到了，大家对于俄罗斯的态度就觉得，当你的朋友好像你也没多厉害。你看你当初说你什么战斗民族多厉害有多厉害，你乌克兰那个小国家打成这样，打这么久没打下来，然后呢，你帮我，你说你帮我叙利亚，你也没帮到我的忙啊，叙利亚还不是你看政权就突然间说倒就倒台，所以呢，大家对于俄罗斯打一个问号哦。那伊朗也是，伊朗可以说是在这次当中损失最惨重的一个国家。伊朗在过去这几十年来不断的投资，在这个看到了这次的这个阿萨德的一个政权，帮助他，给他武器各种的，结果呢，现在所有的投资呢，全部都灰飞烟灭了哦，很可惜的，但是没办法咯。现在的伊朗，现在的这个俄罗斯，在叙利亚当地呢，可能是影响力不在哦。好，那你就讲了，这次的阿萨德政权，他也知道我要靠我的朋友，我的朋友最近有点忙哈，所以管不了我。据说阿萨德也去找了美国，他就跟拜登说，他说不然你挺我，你挺我，我就答应你，我就跟俄罗斯，我跟伊朗切八段，不跟他们做朋友了。好不好？你觉得怎么样？美国不理他，但是呢，现在阿萨德政权倒了之后呢，拜登站出来。拜登啊，老人家就是很喜欢做公道伯，可能年纪大了，有点慈眉善目，还是不知道，反正就想做点好事啊，可能多修一点医德，下辈子投胎的时候，看能不能再投胎当美国总统。所以呢，拜登就说，大家别担心，我们会这个美国会担起我们世界大国的一个责任来保护这个叙利亚的人民，让你们赶快恢复到你的生活秩序。好，但是拜登讲的话大家听听就好，因为他快卸任了。我们要听的是川普讲什么。好，川普就讲啦，这个关我屁事好不好？他就说你们叙利亚那么远，那不是我们的战争。拜登讲什么话别理他，你们自己的事自己搞定，懒得理你们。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川普永远都觉得不要让美国人去打别人家的战争，这是他一以贯之啦。好了，你说。对川普，我常对他有一些这个不敬的一个言辞，好，我道歉。川普他毕竟是一个说到做到、从一而终的男人，哎，不是，他有好多老婆，就是他一以贯之他的原则的男人。反正不关我美国的事，我就是也不管。好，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川普说你们自己解决哈，我懒得管哈。好，于是呢。自己解决要怎么个解决法？我们来看叙利亚人哦，自己现在是忧喜参半。过去呢，在阿萨德政权底下生活，讨生活很辛苦，然后一天到晚内战，各种反叛军，到处战争，很辛苦。但你至少知道，叙利亚它有一个政府叫做阿萨德政府。好，现在没有了，垮了。
现在呢，大家所有的国家都进来了，大家各自扶持自己的代理人了。那现在的叙利亚人觉得以前那很糟，但现在好像没有好，因为还是一片混乱，还是大家觉得我无所适从，更加无所适从。以前大家还知道阿萨德嘛，你知道他背后老大就是俄罗斯，背后老大伊朗嘛，那我就看脸色嘛。那现在问题是这么多代理人，到底谁是最后那个会上的？现在上的就是以后的吗？现在这个上的背后不是美国现在这个上的就他自己本人那会不会那个美国支持的以后更厉害呢？会不会土耳其支持的以后更厉害呢？会不会又有沙特支持的呢？所以现在叙利亚人可以说忧喜参半。好，这是在叙利亚本地的人，哎呀，有的很担忧啊。但是当初已经出逃的那些叙利亚的难民，他们现在分散在各个国家当中的也很紧张。为什么？因为呢，像是当初收留了非常多叙利亚难民的德国总共收留了100万名的叙利亚难民哦。但是呢，现在这个德国人就觉得说，那你们国家现在不都搞定了吗？那个阿萨德已经倒台，你回去啊！所以呢，现在德国他们甚至已经开始要演你说怎么样让这些难民遣返。好，你说你已经逃了10几年，你都在德国落地生根，现在德国政府说你遣返，你回去叙利亚，他怎么回去啊？甚至不仅仅是德国。包括在欧洲有非常多的国家，像是奥地利有10万个这个叙利亚的难民哦，那他也想把他们都赶回去哦。所以呢，现在这些流亡在海外的，当初逃离叙利亚的这些叙利亚难民们，现在呢也是惶惶不可终日啊，就觉得他心里头七上八下的，到底我最后会怎么样，真的不知道了哈。好，那于是呢，大家就要开始问了，那之后呢，接下来的叙利亚情势会是什么样呢？现在我们看到了，其实在叙利亚当地，大家是很难心情平静下来，因为还是一个动荡的国家。甚至你看到了这么多的这个国家都对他虎视眈眈，特别是以色列。以色列看到阿萨德倒台之后呢，马上拼命的轰炸，然后呢，把他本来就已经占下来的戈兰高地又往外多占了一些地回来。一副就是我没有要还你的意思啦，这个纳罕雅胡就这个样子哈，凶悍的以色列人。好，那不止这样，土耳其也是，土耳其马上从北边开始南下了，我会打你哦，打谁？打库德族，那个美国支持的那个库德族的叙利亚民主力量。那你就说土耳其你好大胆子，你这背后是美国人你给我打吗？土耳其就说没有。我哪里眼睛看他美国人，我2只眼睛看他就是库德族人，我就要打库德族人。所以呢，你又看一片混战，因为土耳其跟库德族本来就是这个有新仇旧恨的所以呢，现在这个叙利亚政府这个瓦解了，我当然就是趁机给你打然后呢，约旦也从这个南方开始往上打这已经打成一片乱七八糟的所以你就看到这接下来的叙利亚到底怎么办？而且叙利亚其实是一个这个他们的一个宗教非常复杂的一个地方，在这里未来很难平静下来。即便是现在美国已经开始跟现在掌权的这个沙姆组织开始谈，希望它维持叙利亚的一个和平稳定，但是这根本就天方夜谭，不用想了。以后呢，叙利亚将会更乱。以前呢是群雄割据，至少有一个头叫阿萨德政权至少你知道他是那个叙利亚政府国际间这样看他。但现在呢乱成一片，未来呢又是各自的一个代理人，就在叙利亚大战这个中东的心脏地带应该是不会有平静下来的一天。但是呢，不得不说，中国浙江灵隐寺真的很灵啊，大家有空要去拜一拜啊。但是如果你自己觉得自己是个坏人，你就别去啊。我们来看历史上很多例子，比如说像是这个当年的美国的这个尼克森总统他去拜了这个灵隐寺之后哎呀，回来之后就水门案爆发了。后来是克林顿，我就是没怕，我好人。好，他去了灵隐寺之后回来，哎呀，他跟他的小秘书在这个白宫办公室里头翻云覆雨，哎呀，糟糕啦！所以你看这克林顿性丑闻然后最近一个就是阿萨德，2023年跑到灵隐寺去哎呀，去了之后拜托这个灵隐寺这个天上神佛拜托保佑一下我们叙利亚的人民哈。灵隐寺有多灵，我就保佑叙利亚的人民，让你这个大恶棍赶紧倒台。所以你看到这个灵隐寺还真灵，对吧？但是呢，这个灵隐寺这样子一搞之后，以后的中东会越来越混乱的。到底呢，最后这一局谁会胜出？谁会拿到最后叙利亚的一个执政权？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好，这是今天帮大家准备的内容，希望你喜欢喽。我们下回见，拜拜。